据台湾媒体报道，孙俪在《那年花开月正圆》的精湛演技，知名度再攀一层楼。过往拍摄的影片也陆续被挖出来，有网友在微博上上传她2013年拍摄的《辣妈正传》的花絮片段，有别于通常在剧中的威严形象，她在 KTV 进行高歌蔡依林的《说爱你》，诠释出不同的味道。影片中可以看到孙俪身穿白色印花上衣，腰间系了一条黑色腰带，很有女强人的韵味，大方拿着麦克风唱《说爱你》，身旁包括明道在内的演员都跟着打拍子，他也完全沉浸在自嗨模式，尽管如此也完全没有落拍。唱到心头处，孙俪还一步步靠近镜头，随着轻快的音乐节奏摆动着身体，甚至伸出手指看着镜头露出灿笑，一举一动都很可爱。尽管他的声线和原唱不尽相同，却用独特浑厚的嗓音唱出了属于自己的风格，让粉丝们都相当惊艳。说到娘娘唱歌，她歌声也自是极好的。从06年唱的《爱如空气》，到08年的个人首张专辑《小小的梦想》的发行，到最近的新剧《那年花开月正圆》的片头曲《忘不掉》，其中13年更是登上了春晚的舞台，与李健合唱《风吹麦浪》，也曾高居音乐播放软件的收听前排。在不少粉丝的心中，孙俪其实是被演员身份耽误了的歌手，歌唱功底不输给老公邓超，声线很好听，嗓子舒服。此外，在2011年，孙俪还为电影《画壁》唱过主题曲。八分宝综合整理。